万破军一声令下，3门进防炮的底座忽然发出一连串的爆炸声，原本死死固定在混凝土底座上的进防炮瞬间解除连接，紧接着玻璃房底座也全部被炸断。早就安排好的工程团队直接冲上去，将玻璃顶全部推到楼下，随后将准备好的吊装带对接起来，等候直升机前来吊装。而与此同时，早已经做好撤退准备的萧其卫以及他们的家属开始如消防员出警一般快速冲出自己所在的房间。他们几乎没有什么行李，因为在这里他们并没有多少私人物品，而那些死士和他们的家属早在数日前就已经被转移到了船上，所以撤退的时候只要地面人员全部撤离，就可以直接将这里炸成废墟。就在欧伯军碎尸万段的空旷处，近千人按照此前早已经演练多次的步骤，迅速在开阔处分区域完成集结。铜矿专门用来运输矿石的车辆也全部启动，每一辆车都有自己预定的停车位置。车停稳时，旁边等候的一众人便开始立刻爬了上去。而与此同时，天空中3架直升机已经呼啸而来，他们按照万破军的要求，在港口货轮上待命。炮声一响，他们便立刻发动引擎，急速赶了过来。这时候，一辆装满人的卡车已经陆续驶出铜矿，向着港口疾驰。因为早有演练，这成百上千人的撤退进行的有条不紊，而直升机也很快将3台进防炮吊起来，飞快地赶回港口。由于铜矿地处偏僻，此时官方还未得到任何消息，而距离欧伯军丧命仅过了10分钟，现场所有人已经全部完成撤离。第4架直升机将万破军和邱志远带到数百米高的空中。万破军看着下面虽然灯火通明，但已经空无一人的铜矿，按下了手里的遥控起爆器。紧接着便听地底深处传来一连串巨大的爆炸声，这爆炸声的动静是进防炮的100倍不止。随后震撼的一幕出现在万破军的面前，铜矿的地面开始接连发生坍塌，每一次坍塌都是地动山摇，连带着地面的建筑物如同纸糊的一般，迅速被连带着垮塌成为残渣。由于破青会对这座铜矿内部做了大量改造，内部空间巨大，当这些空间全部坍塌下去的时候，整个铜矿的地面很快便形成了深达10几米的沉陷区。塌陷区不只是地面铜矿的位置，连带着延伸出去的巷道方向也形成了严重塌陷。很快，这座铜矿变成了一片废墟。万破军长出了一口气，掏出手机给叶晨发了一条信息：叶先生，破青会高手已经灰飞烟灭，覆巢计划已顺利完成。说罢，他将监控设备录制的全过程视频也一起给叶晨发了过去。此时的金陵正是清晨，叶晨刚从床上起来，身边的萧初然还在熟睡。他拿起手机，收到万破军的信息与视频，心下一喜，迈步走上露台之后，才将视频点开。这段画面是万隆店那套防御系统的全程监控，他从发现欧伯军开始便对其进行跟踪拍摄，所以叶晨看到的几乎就是欧伯军从出现到被杀的全过程。叶晨虽然不能从视频里看出欧伯军的修为，但他和万破军一样，通过欧伯军潜入铜矿时的身手以及试图躲避炮弹的动作上可以看得出，此人实力相当了得。先不说他是否掌握灵气，单就他的速度和爆发力，万破军根本就不是他的对手。如果是万破军与他正面接触，可能还没回过神来，人就已经被对方一招击毙了。所以照对方这个实力来看，必定是4大伯爵之一。叶晨也松了口气，给万破军回了一个电话。电话一通，万破军便恭敬地说道：叶先生，属下发的视频您都看到了吧？看到了。叶晨笑道：你们做得非常漂亮，对方实力虽然很强，但完全没有任何还手之力，做得非常干脆干净。万破军忙道：多亏叶先生您的好办法，否则的话您让属下想破脑袋，
属下也想不到用禁防炮来对付破清会的超级高手。万破军并非恭维奉承，而是打心里佩服叶晨的先见之明。万龙殿以前满世界的接任务，刀山火海见过不少。万破军觉得自己不但个人实力强，对战场指挥也有很高的水准。但是这么长时间以来，万龙殿从来没想过要把禁防炮这种大杀器利用起来。可是叶晨一句火力不足恐惧症，便催生出了这种堪称残忍的高手绞肉机，确实是天才般的创意。叶晨并不为自己的灵光一现而沾沾自喜，相反，他因为看了欧伯君灰飞烟灭的视频，心里也产生了很大的阴影。他觉得自己的实力可能不会比欧伯君强上太多，所以欧伯君逃不出三门禁防炮的绞杀，自己也一样没机会。这也就意味着自己在这个世界上也依旧充满危险，而这其中最大的危险就是自大。欧伯君就是因为过于自大，所以才没有仔细勘察现场。若他足够谨慎，数百米开外先暗中观察铜矿几天，恐怕不难发现其中诡异。尤其是那三门禁防炮就藏在楼顶玻璃房，若是他注意到玻璃房，对玻璃房起了疑心，那他也不会这么贸然地进来送死。其实在叶晨看来，若今晚塞浦路斯换作是自己，如果自己像欧伯君那样冒失，下场肯定也是个死。但只要自己足够谨慎，不给三门禁防炮锁定自己的机会，这三门禁防炮想伤自己也不容易。叶晨觉得自己其实有很多种办法能够将三门禁防炮的威胁消除，一种是使用惊雷令，而第二种便是使用穿魂刃。惊雷令引来的天雷虽然不能把钢铁铸造的禁防炮劈烂，但起码可以彻底破坏掉禁防炮的电路系统。禁防炮若是没了电，就等于电动车被偷了电瓶，那硕大的炮塔和粗壮的炮管根本就无法移动，更无法锁定目标。穿魂刃的威力就更嚣张了，它本身就削铁如泥，要是用来招呼禁防炮，一击便可将禁防炮拦腰斩断。这两种办法都能让禁防炮的威胁彻底消除，但问题的关键是一定要足够谨慎，足够小心，才能够在对方锁定自己之前先发现对方。所以此时的叶晨也在心中叮嘱自己，以后行事一定要谨慎，谨慎再谨慎。于是叶晨对万破军说道：破军，从今往后你与万龙殿将士行事必须做到绝对谨慎，千万不要留机会给敌人。万破军立刻说道：叶先生放心，属下亲历了叶灵山和塞浦路斯这2次，以后任何时候都不敢再拖大了。叶晨嗯了一声，叮嘱道：一定要毁掉所有线索，另外所有骁骑卫的成员撤离之后，让他们在海上先飘着，未来半年内不要靠岸，我要让线索彻底断在海上。本期视频结束，欢迎订阅我的频道，这样就不会错过精彩内容。